你要注意。庙里的石虎你知无？石虎咧画图的时阵，发生啥物代志？因为比你新的图这个误用人的作品。别人的图，白的图摕来讲迄只石虎。教会闹到国际新闻，俄罗斯这个作者最后搁出名，敢是安尼？啊，你过来看卖咧。我是咧甲你救嘛。这是手上大家拢有利用去公办，公办，这公办呢，我一支水倒水安尼，开20块就变国际新闻，你敢知？台湾在咱们一部分我都了解啊，你看定性来处理这个。查者，冰岛的一间饮水公司，公办，我甲你讲，这是台南市政府。统一公司、美全公司，任何一间公司，你看伊的多喝水、啥物水、啥物水，每一支干仔拢是家己去注册。哦，伊用公办，这间公司呢是冰岛啊，伊这是天然冰川的冰水，哦，所以你讲是哪选少，我甲你讲。伊即个设计啊，就是冰山，冰山的设计。咱呢是水倒水，即摆无人咧讲水倒水，即摆拢讲自来水。咱敢若讲水倒水，你是水倒博物馆的设计，啊，你是安怎去经即个干仔？你甲我说明。我家己人把你报告出来。这个物件我会当来甲小小来个查询，啊，暂时查询结果出来进前，吼，暂停来用这个单子。我是甲你讲，你若甲咱市政闹这个笑，哦，当然，你毋是承办人，你无可能去了解细节嘛。啊，有啊，摕干仔来用，因为即个干仔真特殊的，咱内行会看到，看到台南市，看到台南市，迄天你去的时阵，镜头顶头。人看到就对啦，人就随你来啊。我寄来2礼拜啊，寄互我2礼拜。我想讲，等即阵我甲你问者，哦，你有规划费无？有设计费无？啊，你设计这物件出来，你即摆甲我讲公办。我来去了解伊是毋是有取得授权啊？哦，伊是毋是有取得设计这个公司吼，拢总吼。有8种包装啦，有750亩，有300亩，哦，有600亩，甲500亩。你去用着倒一支？我认为咱身为公部门哦，使用这款的物件，同款来一定是。所有各位如果看到我们一般竞选用的那个矿泉水，那个叫做公版的瓶子，这是没有版权的，大家共用，人家开发出来做瓶装水用的。那一般像有品牌，像你到超商买什么多喝水啦，什么水，它每一个人的水，它都有注册，都经过设计的。每一个饮料的瓶子，这个不要说很大的厂商，一般的有品牌的厂商都会这么做。那因为我们是公法人，而且这个设计的特色在哪里？这就是冰川的原水，所以它的设计是用这个整个是冰山的概念。所以刚刚市长讲说看起来像钻石，其实就是冰川的原水概念的设计。所以这个如果是公版的话，比较不可思议了。好，那我想如果没有经过取得同意权的话，这样对我们一个市政府公法人，在形象上恐怕就会造成慈湖事件的重演。
这个是我们比较不愿乐见，因为台湾经过40年来的 copyright 这种著作权法，我们的努力啊，从以前早期我们在模仿外国人的产品来生产，说台湾是仿冒王国啊，一直到现在我们摆脱了啊这个恶名，那现在呢，每个厂商都会自己去做注册、做设计，这样对我们台湾的创意才会有帮忙啊，这是我们的强项。那如果说你今天是采用别人的作品，然后最后呢闹上新闻，那我想是不是在今天提出来以后，先跟原厂取得他的同意权吧？哦，因为可能你改的CC数不一样啊，那他们这个公司有好几种包装，有700，有650，有600的，有300、350，它大小瓶子不一样，所以我想这是一种系列性的一个设计概念。我希望说我们台南能够更进步吧，这没有什么什么指责啦。如果是当时你有委托，而且有付设计费，那他给我们拿这种东西来，那这个厂商他是要负责任的。